要点个高 lush， 捞一下。这个是大的，那小的要白萝卜、红萝卜、牛肉是吗？马铃薯哦，是马铃薯，红萝卜、马铃薯、牛肉，看起来很好喝。超好喝。我根本没有照到。它会满出来，它会满出来。它爆了，它爆了！翻了，你后面这个翻了。阶梯，没风就是走。看到这个雕像就是终点。Go！ 3.4的那个是怎样 ？Google 评分。那 Google 评分有没有高？还是直接找 Extreme？ 对啊，找看有没有高一点。我们现在要去换匈牙利的货币。4.8颗星。4.8颗，很近吗？现在是牛肉。好，走。他们的轻轨是黄色的，也蛮漂亮。你换多少？80。你看2万欧换了19750，就继续往上走。哪里拍得到？后面很漂亮。这也不用刷，所以你不小心撕破的话你就完了。哦，上来了，然后呢？去小红书拍照机位。哦，风大。这边不错。要不我们晚上再来啊？超窄的，听说听他说有200阶，他这个会累又会晕。25哎，25，他差不多。哦，197阶。他说里面都有摄影机，所以你不用怕困在里面。100阶，经过博物馆之后越来越窄。197，他说没有到，值得了吗？不错啊，可以拍照啊。下面看出去是长这样，真的很累，真的很累。我的对面是国会大厦。然后锁链桥、链桥，然后布达城堡。New York City。
排队，我们那种没排队进来的，好扯。时间点抓的，顶多吃一下。好极致哦！那像我那个做作业的时候，去 YouTube 上面搜那个咖啡厅 BGM，然后会跑出来。那个星巴克读书音乐。这块饼干超甜，但蛮好吃。我洗一下嘴巴。哪里点啊？不甜吗？但是你这太，可是你这不是酸的吗？超酸的，我觉得味觉已经被破坏了。我也觉得这比较甜，我刚刚吃第二口觉得还好。对啊，我们搭的是 Duna。我们买了邮轮的票了，有点贵，要2个人要17000多福林。你研究出什么了？那可以砍价，5000对啊，拿下。没有，这是去年的，啥啊？这是去年。Go go go go！ 我好陡。好，就这边了，就这边了。这是好的吧？为什么没有人来？这是2楼吧？我觉得这边而且没什么。而且你觉得是左岸还是右岸对？不知道。我觉得这样，因为那边是国会大厦。我们现在要去找小红书上面拍链桥跟国会大厦的拍照点。我现在来到了这个地方，然后要照他小红书上写的方式上去。真的假的？对啊，记住这个门，好，从这个门进去，里面有一部电梯，上到2楼，从电梯出来直接上，按，可以。是1楼就是2楼。 1楼就是2楼，对。好，他说这是免费的，不用搭什么阶梯车还是什么的。然后搭这个电扶梯，免费载的福音，因为就是一个拍照点嘛。哦，好长啊！小红书这篇有4000多则收藏。走。要再忍一下。好。你以为只是个工地，其实是藏有一部电梯。等一下，这里。Out of service。对啊，不是。好，这边已经电梯坏掉了，所以我们要看留言。旁边有楼梯吗？
哦，对，那个就是这个，从旁边的楼梯上去，2分钟。落行中。好，秘境，又是一个旋转楼梯。哎、有这边哦，哎、超漂亮。好，还可以再上去。哎，这边对，哎，这边又有楼梯，免费。帮各位走一遍。有阶梯，没风就是走。有。谢谢各位，到了。看到这个雕像就是终点了，然后在这边往左边一看，超漂亮。刚刚搭了47号车轻轨，现在来到了中央市场，感觉超大的，小心宝宝。1楼，它好像2层楼吧，我们先到1楼，随便晃，好像卖的东西不太一样。1楼是卖什么？农产品、水果摊。卖酒的，好像哦，有些纪念品店是在2楼的。这是什么？辣椒。其实他们我很常看到这个。什么香包吗？这个好像一包一包的，便宜耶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种啊，这是不是也是辣椒粉？感觉好像是。他们都这样包，好可爱。为什么吃？对，为什么是这样？哦，2欧元。哦，对，900或2欧。哎，那2欧比较便宜。哎，2欧是800啊。对，它其实。那这边是用欧元比较便宜。哎，但是3600也是9欧，所以其实400，不知道他们怎么算。感觉是体检数。是吗？那这样也差太多。所以你其实很多地方都可以用欧元，你也不用换。对，除非转换。有时候可以啊。对啊，那刚才有转。上面都是那种辣椒，匈牙利红椒。每一摊都有这个辣椒。到2楼，手扶梯。赞。你要干嘛？不要。不要。2楼就似乎是一些餐厅啊、纪念品店。辣椒，假的辣椒。西洋棋。
5万块，这磁铁5万块，这很漂亮。300块而已。买啊，我有买。买到昨天拍照点的明信片，告诉各位要货比3家。刚才有看到同样款式，然后300块的明信片跟600块的明信片，直接是2倍的价钱。然后还有刚刚那个小零钱包，有1200跟1500的，你买到1500的，直接亏烂，直接亏烂。所以这边真的要货比3家，这边就是1500，这就是1500。那就是口卖一样东西。对啊，然后价钱都不一样。逆光。有4种不同的口味。我这个是开心果。开心果很好吃。蛮浓的。是米皮，没感觉。像香草是那个，对，就是香草。香草牛奶。然后这个应该是薰衣草，紫色的一种。开心果还开心果。是，我觉得来这家店要先选好配色，跟口味的搭配。那是喜欢吃的。像我想吃的口味啊，总不能全部都那个鲜艳颜色一直叠上去。对啊，所以就是要想吃的口味加上 OK 的颜色。挑的蛮齐。还有中间这一层白色的是，哦是玫瑰。感觉还是白色，感觉还是什么牛奶为底，然后加一点花。跟那个米醋。这一只大只的4种口味，2500。可能这样。这是目前第一家需要排队的，很夸张。价位差不多是主餐4、5千左右。我现在不知道这个要怎么吃。它上面是面包，然后还有 cheese。捅下去，跟那个酥皮浓汤同一个道理。它会满出来，它会满出来。它3崩了。酥皮浓汤。大蒜味很重。真的。它爆了，它爆了。翻了，你后面这个翻了。跟我们的匈牙利福林说拜拜。你大概掉了3200福林，基本上。我觉得我要先吃这个面包，只能用手。谢谢，好狼狈哦。对啊，我不知道怎么吃。它就是炸的面包，上面有乳酪酱跟乳酪。你先问嘉伟怎么吃啊？他说要点那个。我觉得吃完应该就蛮饱的。今天是很有饱足感。你就靠面包。大蒜味是汤还是？我为了帮它满出来，要拉的这个面包。你直接捞，你直接捞。好重。我用这个汤匙可以吗？会混味道哦。对，那我给你。那你捞一点点这个，我尝个味。其实超长。反正就是迷之大蒜汤，味比较重。它不像那个酥皮浓汤可以把面包直接塞进去，不会很出来。比较可能的吃法就是把这个先移出来，我不知道盘子干不干净。肯定不干净。是吗？不知道，我觉得。那不会正确的吃法是这样。
终于，等一下他来说，你问他这样吃是不是对的？我不敢。那我们还是你问，你这样讲。没有，你不敢。鸭胸。蛮嫩的，不错。那剁饭的那个饭粒蛮大颗。不错，奶油的香。拿一块牛排，记得。可以沾这个。差不多一个5900，然后把它散中。吃得完吗？吃到吐也要把它吃下去。超大份。美了。晚上的机场，布达佩斯机场。记录一下，做机场。买超市的一个很好吃的，好吃，鸡肉。